那时候，法利赛人和经师对耶稣说，约翰的门徒屡次进食行祈祷，法利赛人的门徒也是这样，而你的门徒却又吃又喝。耶稣回答说，伴郎与新郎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们岂能叫他们进食？但日子将要来到，当新郎从他们手中被劫去时，在那些日子，他们就要进食了。他又对他们讲比喻说，没有人从新衣服上撕下一块做补丁，补在旧衣上的，不然新的撕破了，而且从新衣上撕下的补丁与旧的也不相称。也没有人把新酒装入旧皮囊的，不然新酒要胀破皮囊，酒要流出来，皮囊也破了。所以新酒应装入新皮囊，也没有人喝着陈酒愿意喝新酒的，因为他说还是陈酒好。